it's like. To hold one you love by your side. Or maybe I just. 第十四任副总统宣誓。副总统誓词，于谨以至诚向全国人民宣誓，一必遵守宪法，效忠国家，如违誓言，愿受国家严厉之制裁。警示：宣誓人陈建仁，中华民国105年5月20日。陈建仁副总统，我们都叫他大人哥，他大概是有史以来最忙碌的副总统。啊，没有。任何的呼吸道的症状也没有发烧，那实际上可以过正常的生活，来谨慎的来做好防疫的工作。他专业认真，温暖无私，每个人都很喜欢他。他使命必达，不怕困难，是我最重要的工作伙伴。以上呢，就是四位被提名人的简短的介绍。四年来，执政团队能够跟陈建仁副总统做会跑呀。这是台湾的福气，也是我们的福气。我们非常感谢陈副总统。我也在这里跟大家讲，希望大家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然后呢，把大家最宝贵的意见提供出来。我现在是说，不是，现在是变更议程这个动议。在陈副总统的身上，我们不只看到他有学者的专业，也有一个政治家人文的精神。更重要，他充满人道关怀，任大家的对他非常佩服。为西北平原往前迈进，共同努力，让我们珍惜台湾的多元、开放与民主跟自由。About you, how you've been helping foreign and international countries. On the April 4th, our President Tsai Ing-wen sent a remark that Taiwan can help and Taiwan is helping.为了应应这一次的疫情，好几个月前就开始跟老师，不管是在深夜或者是很多的时候，都能够有很多聊天的一个机会。我记得有一次晚上，老师就突然打了一通视讯电话给我，那个时候老师躺在床上，那我刚好躲在棉被里面。现在想起来那个情景，回忆起来还是非常的甜美有趣，温暖谦和。有时候甚至老师还会画图来告诉大家。所以从这个标准来看，老师绝对是台湾当代最杰出的政治家。然后我还到现在都还记得，你跟我讲，当初选你的时候你不来，我们可以谅解。可是现在有一些相关困难的事物，那你再不来，你就是没有尽责。那为了您的这一句话，我也到了卫生福利部，也抱着相当的一个决心，希望在你的感召跟领导之下。能够替社会做更多的事情。太太也就跟他说：“哎，教宗，我们都有帮你祈祷。”那他就说：“谢谢，谢谢，对，我们要彼此代祷哈。”然后他就好高兴，就精神就振奋了起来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青蛙有牙齿的，好好好。让我们一起来庆祝吧 ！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。在守护台湾的路上，更祝福陈副总统后会有期。我相信老师卸下副总统之后，那一定能够有机会继续奉献所长，奉献给最新来的台湾。那我相信您是带着荣誉无憾的离开。那未来在关键的时刻，我们一定会再见到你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当了副总统以后，总统分派我的很多的工作，我谢谢他给我的信任，还有呢，给我很多的这个讨论跟指教。未来有需要的时候，相信你还是会像现在这样温暖、义不容辞的来帮忙我，帮忙台湾吧，大人哥，谢谢你，台湾有你真好。三二。各位亲爱的同胞，我是副总统陈建仁，我是你演的。先说这一张，有预祝大家，祝福大家诸事圆满，平安喜乐。而每次都是录影前的花絮拍得最精彩、最自然的。Then I finish my job.